你们又在干啥？地堡里面挖洞吗？马上要下雪了，我得做个超震撼的地暖。搞好了你就住里面。还没挖好啊？你来试一下，拜拜。这个烟囱不先固定一下，等一下打地面的时候一起弄。你的锅到了，放松点。你看起得好远，这样会漏风的。分别就好了。放上来。钢筋。这样就牢固了。啊，搞不动了，走吧，休息一下。爸，你干活不请我喝杯咖啡啊？咖啡机都买好了，我就给你做。你会啊？咖啡是朋友推荐的这款格米莱咖啡机，他们店都在用。调好研磨度，往上一拔，简简单单来磨一份咖啡粉。比我想象中简单。给我先拿杯冰的尝尝鲜。手柄像这样一扣一拧就可以萃取了，它萃取还是商用级标准的，随便做都好喝。萃出来咖啡液浓郁还丝滑，油脂还醇厚。我来给你做一杯热拿铁暖暖身，它可以定温打奶，只要设置好奶泡温度，放上杯子和奶缸，看它表演就行，完全不用自己上手。到温度后自动就会停止，比我自己用手打奶丝滑多了。有了它，啥咖啡馆的饮品都能做。给嫂子做杯热的，打起精神干活去了。等一下，到了边上。哇，这一点点我就不下来了。好嘛，你体会。等一下，要转个转接头。绑住。舒服，一点烟都没有。等明天把它装修完就可以住进来了。